很多网友想看这个底盘啊，我们现在来拍一下这个底盘的，这个是双浮动轮的，这个双浮动轮，哎呀，这个是液压油缸，这个是启动电池，可以看得很清楚了啊。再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是长发的发动机，这根是油门线，油门控制线，这个是电启，这个是手拉启动，这个是油门开关。看一下啊，现在详细一点了，从上往下看啊。这个是油门开关，这个是左转向，往这边一拉。这个是行车停止，也是刹车，也是离合，相当于是。这个是右转向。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，这个是柴油机的减压。这个是充电插口，就类似于我们电动车上一样，非常方便，因为自带着有那个充电口，直接插上就可以，不需要把电瓶拆下来。然后这个是档位，这个现在就是高低速了。这个是高，往下是高，往上是低。然后就根据这个1、2、3，然后高档掰到高档就是4、5、6，然后这是高1、高2倒档。基本上就这些。这根翻斗的压翻斗的油缸没扳手没装，然后就在这里。其他的就没有什么了。这个一般，另外区分一下这个液压油箱，液压油箱一般是红色的，我们的这个绿色的一般是柴油箱，跟那个长发的颜色是一样的。另外我们用的都是这种免维护的，看到了吗？免维护的这个启动电瓶，所以说它的成本要高很多。